拨进去有吼。把这些螺丝全部都取出来，然后把键盘打开。这个就是键盘后面的电路板啦。如果你学这个比较改款一个灯嘛，学这个啦哈。啊。广播。你看看，就是这四块。哇。1到5尺寸。你会背得准无？你做？对。操！我这里要卡住，然后再这样。一下子碰到这里。如果听到你水你无能有加。你水讲没了。我确定一个。可下。OK， this is OK。好，掉。